报税，政府开了一个报税的大门，叫租客去报税，增加你屋主、房东的财力证明，让你的屋主可以去借更多的钱出来，买更多的不动产，然后再成立公司，然后再出租，然后你的公司再给你中小微企业贷款，然后你又可以再去买更多的商办，然后你又可以再去请更多的人来工作，然后这些人你发薪水给他，你发薪水给他之后呢，这些人又来缴你的房租，是不是一个正向的循环？对嘛？政府就是鼓励我们这样子做嘛，是不是？哦。是让你听懂了吗？然后你不要去买住宅，买商办，这样子商办的需求就上升，价格就可以撑在那里，撑久了就上涨。然后公司越开越多，公司越开越多就要登记地，登记地就越来越多。然后国税局就说，好，一个地址哈不能登记那么多公司，那我们只好去买很多的不动产，登记很多的出租公司。那没有办法啊，为什么？因为国税局说不行嘛，同性质的一个地址只能登记一个，莫名其妙嘛，是不是？啊，他就只好创造需求，创造公司去买商办的需求啊，就这样子啊，哦。然后就说哦，然后又定了一个标准，叫做哦，这个地址很多个公司哦，我恐怕是人头公司。什么叫人头公司？投资公司就是不需要这个办公嘛，就不需要办公室啊，其实是不需要的啦。你点滑鼠就可以买进股票的，需要什么？需要什么办公室？不需要哦，连办公室都不需要哦。但是问题是，他们就政府呢，跟这个国税局呢，就是要创造需求嘛，这样你公司才会去买什么？买商办啊，这样才有需求。有商办，你又有租金，你又报税，我国税局要开财力证明给你啊，那你是不是就可以继续的租给别人，收你的租金？哎，是不是政策引导的方向就是鼓励你开公司去租房子嘛？是不是？哦，然后呢，在平均地权条例里面再开个后门给你，是不是？如果这一栋你买的超过5间，假设是大楼啦，买超过5间，哎，没有问题哦，是住宅的话，公司也可以买嘛，是不是？啊，如果是透天呢，一个使用执照只有你一个是住宅呢，没有关系，你也可以买，所以住宅也是可以买，只要你有一定规模的出租业者，就是鼓励你嘛，他就写在平均地权条例里面，你现在上网看就看得到了。所以这样整合起来，政府就是奖励屋主嘛，奖励你出租到一定要做到一定的规模，然后再给你中小微企业贷款3500万，一个统编给你3500，两个统编给你7000万，哦，一切都这么的美好，是不是？哦，没有关系啊，房贷没有额度，企业贷款有的哦，这样子，没有错，就这样子，这样你会了没？讲得这么清楚了。这个就是政策的方向，政策的方向知道什么方向吗？就是让你越来越有钱的方向。你要顺着政策的方向去，你就会变得很有钱。为什么？因为政策是拿着所有纳税人的钱，让少部分的人变有钱啊！你看不出来吗？哦，不好意思，刚刚那一段删掉啊，但我没有讲过这句话啊，就这样子。政策的方向就是让少部分的人变有钱。为什么？因为大部分的人付不起嘛，是不是？叫你开公司，你快死了，对不对？叫你开公司你就快死了，对不对？开个公司那个统编，公司设立好难什么的，850块哪里难啊？一站式点一点就点完了，哪里难？难的是什么？难的是你的懒惰嘛，是不是？所以是因为政府要让少数人变有钱吗？不是，是因为只有少数人会做这件事情嘛，把它变成一个资金循环、无限杠杆循环资金系统。不动产下跌，跌去哪？关我屁事！关我屁事！投资客都是这个脸啊，关我屁事！